大家好，今天要介绍的是拉销加工的认识篇。好，那关于拉销加工呢，各位可能会比较少听到。好，一般我们比较常听到的是车床加工、铣床加工或是钻孔等等的。好，那关于拉销加工它是怎么样的一个工法呢？好，等一下后面呢会来做一些简易的入门的介绍。那这边呢，拉销加工，我们必须要知道的是呢，它是属于一个拉刀所以它所配合的是拉床那这边呢等一下后面呢会有几个动作让各位了解一下拉销加工它是怎么样的一个形式那今天最主要呢是入门，让各位了解一下拉销的加工方法，以及说它会怎么去运用其实呢，我们有很多零件都是使用这个方式的只是我们比较少去看到这类的一个加工机那这里我们要怎么去认识它呢？我们继续看下去咯。首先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拉销加工它的特性是什么。那这里呢，画面上我们先来试一下。那这边先给各位看一段动画，各位会更清楚一点。那关于拉销加工呢，其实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想象是一个往复的直线运动。所以这边呢，我们透过这个拉刀它做一个往复的运动的时候呢当然我们要注意的，它的刀刃呢是单方向的去做一个切削的动作所以这个动作叫做拉削那拉削的时候，同时呢帮我们的弓箭呢弄出一个我们需要的一个形状所以其实拉刀呢是有很多形式的，等一下后面会来讲解一下几个我们常见的一个种类所以拉削呢，我们要配合的是拉刀以及拉床所以等一下后面会稍微来简易的介绍一下拉削这部分呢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形式那这里呢，我们来看一下拉削它的特性有什么呢主要呢有几种先给 让各位了解一下就是它的加工的时间呢会比较短它这样子一个动作就结束了那它的效率会比较高当然它精度这边呢相对也比较好偏差会比较小，而且呢它加工的时候呢这个加工面是良好的所以我们来看到这种拉销加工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是它是属于我们在做产品大量的加工的时候呢效率是非常好的。那同时呢，如果你要做一些小批量的量产当然也是可以的但是我们要注意的是，我们如果要这样的话，我们必须要搭配拉刀所以一般这个拉刀呢，如果你的形状是比较特别的，我们就要客制化那这样子成本不一定划算所以这边要各位要去拿捏一下等一下我们来了解一下拉销的动作有哪几种呢。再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拉刀呢，这个拉削动作的时候呢，我们最主要分成两种。第一种呢是拉刀做直线运动，然后我们的弓箭呢是固定的。第二种呢是我们的拉刀呢是固定的，弓箭做往复的运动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的是，我们拉削的动作都是一个往复的直线运动当然它有一些变化，我们等一下后面会稍微提一下因为呢，我们这个章节是主要让各位认识一下拉销它的一个加工的方式所以比较特殊的呢，我们这边就不会提到那这里呢，先给各位看一段小动画我们从这个画面上，我们就可以清楚的看到它两种呢都是同样的一个加工方式，但是呢就是一个是刀具做固定，第二个呢是弓箭做固定所以其实它能达到的目的呢是一样的，我们一样都可以做拉削动作这个拉削的加工所以我们看到这种往复的运动的时候呢，所以拉床我们一般看到的它都是比较高的它就是有一个行程所以我们要看我们的行程多少以及它的一个力量所以我们会看到拉床一般呢会做什么样的形式第一种呢是它是在地面以上的所以我们的工作平台会比较高，我们可能要用梯子上去工作平台来做这个拉削的动作第二个呢是在我们的地板挖一个洞把我们的拉床呢埋到地底下所以我们是在平面在地面上我们就可以作业只是说它的拉床呢是埋到地面上去最主要是这种的形式，那这边先让各位认识一下。再来呢，我们来介绍一下拉销的一些孔。那这里呢，我们所做的拉销的孔呢，我们会搭配不同的拉刀
哦，一般呢，我们要拉的孔呢，就是要看我们的拉刀的形式。好，当然呢，我们的拉刀呢，就是借由我们需要的孔的尺寸来去做的。好，所以这边呢，我们可以理解的是，我们必须要有拉刀才能够做这个拉销的动作。好，那这里呢，我们要看的是，我们这边呢，最主要呢，拉刀都是以示意的方式，因为拉刀的细部的设计呢，有一定的专业，所以这边都是示意用的。那这边呢，我们就要看我们拉的方向，所以刀刃的设计呢，也是比较重要的，以及说它要怎么去做一个加工，那这边细部就不会探讨，我们最主要是探讨它的动作。首先我们先看第一种我们一般最常见的剑槽。那剑槽呢就是我们一般在做一个像是新轴马达新轴在传动的时候我们会用到剑槽。那这边呢先给各位看一下当我们的拉刀在做动的时候呢它就会慢慢的把这个剑槽给做出来像这样子的一个形式。这样子就做出来的。一开始呢它可能是一个圆洞一般都是先我们车好一个圆洞然后再去做拉销的动作。但拉的时候呢它就直接把这个剑槽给割出来。所以呢这边如果我们还没有知道这个拉销加工的时候各位会不会想说我们一般的剑槽是怎么去做出来的呢难道要开模吗所以这边呢先让大家来认识一下我们一般最常见的剑槽我们一般呢大多都是用拉销拉刀拉床这个动作做出这个剑槽的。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栓槽。那栓槽一般我们用在新轴上这边直接给各位看一下。一般一样我们可能都是预留圆洞。那这里呢我们直接做一个拉销的动作我们就会看到类似这样子。其实它也会有点像是行星齿轮的外齿轮。所以我们一般有一些齿轮呢你需要做这种内齿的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拉刀以及拉床来配合拉销的动作做出这样一个形式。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我们一般所看到的这种拉销的一个拉床的动作做出来之后呢它都是轴向所以你的轴向如果需要的这个形状是非常深的时候呢我们就还蛮适合用这个拉销的动作来去做它。这边让各位看一下它的动画像这样子我们就做出了非常长轴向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形式。一般我们如果要用这样的除非开模或者是用这种拉销的动作不然是不容易加工这个方式的。这边让各位了解一下。以及说四方孔。四方孔我们一样做拉销的动作。那这边让各位看一下如果你要做成一个锥形的也是 OK 的。我们就看我们的拉刀怎么去设计它。拉完之后呢我们要做锥形方孔也是没有问题的。这边让各位看一下这边上面是比较宽下面比较窄。像这样子做这个动作。然后它 越往下呢它这边就越深让各位看一下这边。这样子。以这样的形式让各位示意让各位理解一下所以它这边的拉刀越往上这边是越宽的底部是比较窄的所以这样子一样它能够做出一个锥形的四方孔。那锥形四方孔我们用在哪里一般呢就是我们脚踏车的曲柄如果你有认真去看的话你就会发现脚踏车的曲柄呢都是运用这种锥形的四方孔来做出来的。那再来呢我们可能会看到一些异形孔那这边画面上我们示意的是六角孔当然你要什么形状呢都是可以的只要我们做得出拉刀我们就做得出我们需要的一个孔径那这边呢让各位看一下一样做拉销的动作所以它就可以拉出这样的一个形式。那这边呢如果呢我们不是用这种拉销的动作的时候呢一般我们如果要用加工的要加工出这样的一个六角孔是非常困难的甚至是做不到的。所以我们当我们运用了这个拉销拉刀拉床的配合呢就会发现我们要做这样的加工呢就变得非常的轻松而且它的效率非常好精度又不错。那当然它的缺点就在于说我们必须要有刀具我们才能够制作的。那这边让各位了解一下它几种形式哦。再来呢介绍的是拉销加工的应用。
那这边呢，直接呢让各位看一下我们的最终的零件，然后我们来探讨一下它是怎么运用拉削加工做出来的。那这里呢，我们来介绍一个我们比较常见的像是这种齿轮。一般你有这种内齿轮的时候呢，我们不方便加工，那当然呢，我们就配合我们所对应的拉刀，我们就可以做出我们想要的形状哦。所以在这个方面呢，运用是非常广泛的。然后这边让各位理解一下。好，以及说我们常用的梅开扳手，好，不管是开口的部分以及梅花的部分，我们都可以运用这个拉削加工把它做出来。好，一般我们这里呢要配合我们的工具，像是螺丝啊，或是我们的一些加工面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有一个比较精准的一个尺寸，这样子我们才可以去拆卸螺丝以及梅花的部分嘛。所以这边呢，我们就是透过拉削加工把这个尺寸呢做一个最终的完整。这边呢的运用也是蛮多的。再来呢，就是我们比较能理解的，就是剑槽的加工。那一般剑槽呢，我们就是新手在配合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搭配剑。那这个新轴呢，跟我们假设是皮带轮或是要传动的元件呢，以剑的这个方式结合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旋转的传动运动。但这个过程呢，我们的新轴当然我们可以用洗刀做出这样的一个动作。那这个内孔的部分呢，我们如果要做这个剑槽呢，我们就没有办法用铣床去做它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运用拉刀那拉刀做一个拉削的加工我们刚前面有看过类似的动画，我们就可以清楚的知道它是运用这样的一个形式轴向然后做往复的运动的时候呢，把它做出来所以一般呢，我们在做拉削的动作的时候，它都是单向式有切削力的。那当然你会看到它会有往复的动作，那回去呢一般都是把一些铁屑呢排掉是做这样的一个动作所以你会看到它都会是一个连贯，就是往前又往后最主要是这样的一个形式那这里呢几个示意的影片呢让各位看一下呢会比较清楚一下原来它的应用也是在这个地方的，以及说你还有哪一些元件呢你看过那你也觉得它是拉削加工的呢这边就留给各位去做一个研究以及跟学习咯。最后呢来总结一下拉削加工的认识篇那这边呢我们有介绍到拉刀那这边呢拉刀呢最主要是示意用的那因为拉刀呢它细部的设计呢是非常专业的所以我们这边画面上呢所示意的是它是一个形式，以及说我们有介绍到拉削加工呢是怎么跟拉刀配合，以及说往复的运动，以及说它有最主要两种形式一个就是弓箭不动，另外是刀具不动我们这边呢刚刚都有示意的动画，如果呢你还不是很了解，你可以往前面的章节去做一个学习那这里呢我们刚所提到的就是比较基本款的当然它这个拉削呢，我们拉刀拉床的配合呢，有时候我们在直线的运动的时候，我们也可以配合一点旋转所以呢我们有可能呢在内孔呢可以做出螺旋形的一个异形的孔那这边当然就是比较深入的稍微提一下让各位知道一下就可以了。那最主要呢我们要了解到拉削加工呢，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在设计上运用可以更广泛尤其是在我们的传动元件像是剑槽的方面，我们就可以清楚的知道说原来剑槽呢我们就是运用拉刀以及拉床配合拉削的一个加工的动作把它做出来的那这边呢我们就可以多一个学习那这边呢我让大家认识一下怎么样跟这个拉刀做搭配以及让你的零件呢可以更灵活的运用哦。那今天的教学呢就到这边为止，我们就期待下一次的教学吧，拜拜。